又到了年底或年初的时候，这就是工作大奔风的高峰期哦。除了老板废掉员工，也有员工废掉老板哦。本公司一个想离职的小编就做了这一则专题。对，十二星座，有的人上班的时候都想离职。今天我们来讲十二星座离职前的表现。其实我们知道天秤座是一个人际关系的星座，所以他真的很看人哦。他的主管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呢？如果是他觉得会很舍不得的哦，那他真的会离情依依哦。他的离情依依绝对不是伤春悲秋，他的离情依依就是把工作效率提升成平常的3倍。天秤座蛮好的，就是他会比平常更努力更付出，因为我要走了，我就要把我认为该尽的责任全部尽好。但如果这一家公司对不起他，他的离职很可能就是充满恨意哦，或者是不平衡到了极点，这样子的有点怨恨的天秤座，那真的不知道他会做出什么事哦。所以你可能也要顾好公司资料，因为天秤座恨起来那真的也有点 power。其实狮子座他是一个非常需要别人肯定的星座，所以如果他准备离职，一定是觉得在这里实在太没有成就感，或者是太不受重视了。可是他又有一点胆小，他又有一点害怕，因为他有点自卑，很深沉的。有些狮子那非常的深谋远虑哦，他们不打没有把握的仗。当他决定要离职，他很可能已经准备很久了。他最希望做到的就是成功也赢，我输也赢。非常多非常多的狮子最爽的一刻就是他提离职，老板挽留，这一点真的会让他爽3天哦，不止3天，可能3个月哦，因为他终于得到他要的肯定。水瓶星座如果要离职的话呢，其实他会蛮明白的让你知道，一旦他下定了决心，那他就是希望你能够明白，大家公事公办。可是如果这个水瓶座是天王星能量太强的，我们太捉摸不定的那一组怎么办呢？他就是比较失控，比如说心情不好可能就动作回得慢一点，因为他以前心情不好会压抑，他现在心情不好不压抑。然后再来呢，想消失就消失，因为已经不关我的事了，他自己切得很清楚。还有当他辞呈一丢也跟你说清楚了，他基本上就认为啊，我不是讲清楚了吗？所以我现在切割得清清楚楚也很正常啊。因此别人认为的应该离情依依啊，或者是应该要留一点后路啊，在水瓶座心目中都觉得是多余的。再来就是双鱼座了，准备离职的时候他一定会怀旧感很强，因为他真的是会不舍之情溢于言表，因为这里我好歹也待了一段时间，大家也跟我很有交情，公司的小猫只依赖我，所以他会被这种事情给捆绑。可是不要忘记了，双鱼座是变动星座，他的另一面可是对未来充满了憧憬，我要去新的地方奋斗，新的地方我一定会更好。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，他一边勤奋的工作，一边他会在他的位置上回味美好时光。可是你不要被他的怀旧给骗了，因为他是在回味他上辈子的事情，他现在正在准备投胎到下一辈子去。所以一个双鱼座如果考虑要离职，他可能就没有平常那么的勤奋，他的工作效率可能也会比较降低。你可以从这些小地方看出这个双鱼要不要离职哦。射手座要离职的话，他的心已经飞走了，所以他可能就会很多事情心不在焉啊，可能还是一样笑口常开，可能还是很爱开玩笑，一切习惯都照旧，因为做一天和尚撞一天钟嘛。但是人在心已经不在，并不是他不负责，因为他也会觉得我都快要走了，你还交代我吗？还有一种就是，如果你不知道你要不要离职，但你的责任心已经越来越少了，你已经越来越无所谓了，那就代表在这里你已经找不到归属感，你正想离职也不一定哦。其实我个人认为，牡羊座在决定要离职之前，他是阴阳魔界很久的，不要忘记了。我觉得他们是有责任感的星座，那他也会观察没有了我会怎么样，因为他也不希望没有了他会害大家工作不顺利嘛。牡羊座是这样子的，他很热爱的事情他会猛冲，但是这份工作如果只是一个糊口的工作，那就不见得是他的热爱，那就只剩下责任咯。所以他的漫游模式就启动了，很可能就会开始一直出错啦，工作没有过去带劲啦，很明显你看得出来。平常有些双子座很可能在公司就是埋头苦干只做事情，可是如果他快要离开了，
他就开始愿意跟你一起吃中饭了。因为平常他会觉得，哎呀，天天见面干嘛做这些事呢？反而是快走了，他觉得这些事要赶快做哦。双子座的人虽然有时候还蛮会开小差，或者是弄一些有的没的，但他们其实并不懒散。但如果已经快要走了，他真的就会那种懒散之情溢于言表，动作都比较慢，然后也可有可无。而且有些双子座，他开始跟你吃饭了嘛，开始跟同事交朋友了嘛，他也会先铺一些梗，就是，哎呀，你不觉得应该要走了吗？还是你觉得我留在这里比较好？他会用一种聊天的方式释放了他是不是该走的讯息。其实公司同事都会知道。处女星座的朋友，他一定会搞好交接，因为职场这种东西就是他非常非常重视的，所以即便都要离开了，不管是带着好情绪还是坏情绪，该做的事情他还是会非常认份的做好，不改往日作风。再来呢，明明是要离职，但他搞得跟他升迁了一样，事情一桩一桩，一件一件，哦，他忙得比平常还要忙呢。因为在处女心目当中，他认为好口碑不能毁在自己手上，口碑很重要啊，这个江湖很大，要留给人家打听。不过呢，想要离职的处女座还是有一点征兆的，那就是常常让人碰软钉子。没错，我都答应你，但是可以缓一缓吗？可以慢一点吗？好，当一个处女座居然可以缓一缓，可以慢一点，然后可以无所谓，那你就知道他已经心不在焉了。再来就是金牛座了，他们当一天和尚敲一天钟，因为责任心跟义务感告诉他不可以怠慢他的工作，怠慢了他自己心里也会不舒服，这也不是他的作风跟习惯。可是他会很务实哦，他会要离职了嘛，那我是不是要把东西搬回家呢？那我就慢慢一点一点搬回家。所以他人虽然还在，但东西越来越少了，这一点也会让同事觉得好奇怪。而且一旦一个金牛座决定要走了，你以为他是一个贪财的人，你用加薪水给他很多福利来吸引他，我个人觉得当一个金牛座去意已决，这些已经就不会吸引他了。很多很多的话应当讨论。天蝎座呢，其实是一个很容易被罪恶感绑架的星座，因为他很怕对不起别人，所以即使是他很不爱的工作，他也会尽心尽力，尽心尽力到你都觉得他是不是很热爱这份工作，但其实不是，他就是觉得不想对不起任何人，也不能随便提离职，因为他是一个忍耐度很高的星座。所以咯，有很多人会认为当天蝎忽然提出一个离职，你会觉得非常的想不到。那通常在这个时刻来临之前，很多天蝎也没有想到自己居然会提离职哦。那这一点很可能就是压垮骆驼的那一根稻草出现，比如说他病了哦，还病得蛮严重，那他很可能也会开始警觉，原来我已经不快乐到这个程度了。这种压垮骆驼的稻草出现的时候，就是他离职的时候。摩羯座也跟天蝎座很像的是，他们非常的负责任，所以在那之前，他很可能也会压抑自己的不满的情绪，因此最高原则就是静悄悄不扰人。但是他私底下会不会做什么呢？会，他会保留实力到新公司再好好发展。因为如果他即将要离开，他就会觉得你们是不懂他的，或者是没有好好珍惜他。那既然如此，就不要怪我没有百分之百的战力发挥在你这里咯。那当然，现有的一切人脉啦、资源啦、资历啊，也将会化为他的踏脚石。他一定会运用好现在所有的一切，作为到下一个地方更上一层楼的奠基石。他也不会随便的迁就一个三流的公司，所以很多摩羯座在工作上是挺有想法的。来，巨蟹座，我们都很清楚他是一个充满感情的星座，对不对？当然他准备离职一定有他很理性的原因，或者是他觉得这里池子太小，我是一个心志高远的人，我当然就只好离开咯。但是他还是一个有感情的啊，他又是一个很在乎自己人设的星座，所以他走了也要留给你们好印象啊，一定要舍不得大家。哎，那你留下来啊。其实巨蟹在做这个离职的决定之前，他们会挣扎很久。的确，他是一个很容易没有安全感的星座，他知道自己现在眼前很崩溃，但是他也知道走了以后下一个未必会更好，所以其实他的那个焦虑或痛苦或担心会溢于言表，还蛮容易看出来的。所以他的情绪如果有一点激动或高亢，或者是充满感情，那搞不好就是他快要离开了。
应该这么说，我觉得如果你有真正想追求的去离职，我觉得是非常值得的，因为这跟成功失败没有关系。但如果你是觉得这个好烂哦，下一个应该会更好，如果是因为这样而离职，我觉得这是不对的，因为下一个真的不会更好。因为你觉得你现在遇到的人很讨厌，事情很多，然后你下一个人可能更讨厌，事情可能更多，你不如把现在的这个事情一一把它搞定。你能够搞定一个讨厌的人，这才是了不起，而不是避开他。我个人觉得职场的磨练的奥义就在这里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唐启阳。从这个月开始，我就会在 Vogue 频道跟大家见面了。我会在这里呢分享很多星座的小常识或占星的小知识。我们 Vogue 见。